枇杷叶为蔷薇科植物枇杷的叶子，又名八叶、芦菊叶，有清肺止咳和胃利尿、止渴的功效，有治疗肺热痰嗽、咳血、衄血、胃热呕哕作用，常用于咳嗽、恶逆、浮肿、暑湿重等症。具体功效如下：一、止咳化痰。枇杷叶味苦，性凉，归肺经。枇杷叶中还含有苦杏仁苷，能起到润肺止咳、化痰祛痰的作用，对肺热咳嗽、燥热咳嗽、肺虚咳嗽等都有治疗效果。通常会与桑叶、钱胡、知母、沙参、百合等中药配伍。二、降逆止呕。枇杷叶性凉，含入胃经，能泻热下气和胃降逆，对脾胃虚弱引起的恶心、呕吐、反酸、恶逆等症状有治疗效果。三、清热利尿。因枇杷叶性凉，煎水饮用后可驱除体内热气，并补充水分，有利于尿液排出。少尿、身体浮肿时，可用枇杷叶煮水清热利尿。四、止渴消暑。枇杷叶性凉，可清热。枇杷叶中含有肌酸，可刺激唾液、胃酸分泌，能止渴生津，帮助消化吸收。夏天饮用枇杷叶水有止渴消暑作用。五、抗菌消炎。枇杷叶水煎剂或乙酸乙酯提取物对金黄色状球菌、肺炎双球菌、痢疾杆菌等病菌有抑制作用，所以饮用或外用枇杷叶水能抗炎杀菌。下面给大家推荐几种枇杷叶的止咳用法。桑叶枇杷茶。选取桑叶、野菊花、枇杷叶各10克，将上3味制为粗末，代茶品饮。本品桑叶、菊花清肝泻火、祛风化痰解表，适合于肝阳上亢、肝火犯胃所致的头重脚轻、口干口苦以及血压升高等症状。另外，本品兼具解表功效，对风热感冒之咽喉疼痛、发热、咳嗽气喘、割吐黄痰等亦有效。注意，此3味均是寒凉之品，饮茶后若出现脘腹、少腹冷痛、泄泻，即刻停用。素体阳虚怕冷之人慎用。枇杷藕。选取鲜莲藕400克、枇杷叶10克，鲜品加倍。将莲藕洗净切片，枇杷叶洗后摆放在盘底，然后把切好的藕片摆放在上面。莲藕健脾止泻而能清心火，心为5脏6腑之大主，心火清，则全身火热之势退。本品先苦后甜，回味无穷，非常适合于夏季冰镇后使用。枇杷叶冰糖水。通常会使用5至6片枇杷叶进行清洗，特别是叶片背面的绒毛部位，更应特殊处理。将洗净的枇杷叶放入水中，大火煮沸后再加入冰糖，转至小火慢煮一会，但注意不要立即打开饮用，可稍微焖一会后再饮用效果更好。枇杷叶可用于治疗肺热咳嗽，具有一定的苦味，能够有效地清除肺热。叶子中的苯甲醛具有一定的防癌症作用，也可以搭配阿胶、麦冬等一起使用，能够起到清痰作用。